看在哪个位置啊？大的吧。美好的一天从放吊绳开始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夏，今天带你们体验学习自爆幕墙玻璃更换。拿好你们的小本本，安全带拉下面不方便走动，把它切换到上面。时不时要趴出去看下绳子的动态，因为2楼有个差不多2米宽的平台，避免绳子不能到底。好了 ，OK。楼顶布绳完毕，下楼使用爬绳机开镐。今天楼高32层，施工30层。到达今天的作业位。玻璃更换第一步就是割胶，把割掉的胶条放桶里。有。安全施工，文明施工。再拿掉扣盖。拆掉压板，打上吸盘。这块玻璃爆的是内侧，下半部分被窗台遮挡，没办法在室内清理掉破损残渣。楼层太高，下掉路程太远，为了避免天女散花，造成其他不必要的损失。这就发挥我们专业型的时候到了，把玻璃兜起来，包成一个超大号肉粽，中途再发生玻璃坍塌也是一点问题都没有，不掉玻璃渣，不影响小区环境卫生整洁。等一下，底下要不要清理掉？拉出去，拉出去，往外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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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就按照这样往下降。这样，那这个。破损玻璃拆卸完毕，现在下楼辅助新玻璃吊装。钢化玻璃一定要保护好边角，不开玩笑，高空吊装危险翻倍，安全细节一定要注意。我那边多一点。玻璃吊装到位。接下来就是怎么拆的就怎么装回就好了，怎样是不是很简单？来吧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快点点。交。完美收工，活干的还是相当的 nice。看好了，走了走了。哦靠！哎呀，这个干搞了。看这满屏的定时炸弹，佩服里面上班的，这不配个安全帽。吊头过来了。固定卡扣不匹配，等了1个多小时，终于等来了连接件。现在都快10点了，等了2个多小时，现在终于好了。好了。哎，
妈，这个，哎，这笔画吊死吓人，你慌的一批。到一个位置，我靠，这卡壳就抖两下，心脏不好，走不动嘞。这个出币又是要等吗？每出一节大币最少酝酿2-3分钟，具体啥原理我也不懂。这是今天敲的第一块，是个开胃小菜。看到了吗？就这一个位置，上面1块，旁边2块，直接报废4块。敲完那3块，再敲这一块，一敲一个嘎嘣脆，真的超级解压。今天主打一个随便敲，玻璃管够。帅气的小哥瞬间觉得手里的螺丝也不香了，跑过来观摩学习。敲不完，根本敲不完。年初的时候，二哥来这里清理了88块，这次又新增大概100多块。敲完这一块，又敲这一块，敲完这一块，旁边还有块，就这样敲了大概37-21块，准备开始上强度了。此刻虽然我啥也没说，左顾右盼的，其实内心开始有点慌了。敲完这一块，继续上高度。顶上还有块，那顶上还有块。哎我操！啊，哎，直接给我干到顶上来了，放也不高，也就几十米。放吊绳的话，现在习惯了，一点都不怕。我靠，就这个跳的，晃的，我靠，这个真的是。到了没有，师傅？好，再升。哎，看，靠，这个那么晃，这个送一送的，哎呀，还是不够，这怎么办？然后经过师傅10几分钟折腾燃并卵，还有4米大币生不出来，只有降下去重新充币。啊！我以后再也不干这种了，再也不干这种活了！我靠，我的小心脏受不了！我靠！不错！我操！快点晃啊！我这个可能有点晃了。我都不敢按这个去。我操！妈！哎！我靠！我操！哎！我靠！哎呀，这个我不敢搞了。我操！这他妈的在体验刺激了吗？我操！大家好，我是有点恐高的小象，今天到瓯海区龙玉城做防水补漏，施工楼高31，给你们看下今天的作业面，这位置怎样？一切都已准备好，现在开始加米搞。啊，没问题。不用，你看嘛，自己看嘛。那你得卡哟。今天这份工作对我来说非常具有挑战性。给你们看一下啊，1、2。再拿出我花3天时间手搓的无人机给你们看下第3视角，狗都比我爬得快。好了，先回去吧。先排它，把这边有的胶割一下。这个胶打得太乱了，已经有的割一下，然后重新打上胶，从这边做过去，做完过后，然后再防水肯定要再刷一遍。然后上次那个防水肯定太稀了，然后下面没刷，不能刷，因为下面是玻璃窗户看地上，上次没有准备充分。
现在洪水动力是吧？这里都是以前补过的，对，可以上。等会儿把这个全部重新自行开裂，这一款检查开裂补过的。待会儿后面把这些全部整条撕吧，包括这好的全部打一遍，以防万一。我干到最后才发现，有些万一是防不胜防的。排查完，补好密封胶，开始刷防水涂料。这种长城铝板顶，你们有做过的吗？施工稍不注意，漏水概率极大。全部胶缝，别管它开裂不开裂，空鼓不空鼓，通通全部上面盖一遍。因为太多了，隔20公分一条，有那检查的功夫，早就打好几条了。哎呀，晚一半个小时下也行啊。哎呀，下着家人们，谁懂啊？刚干完就开始下雨了。别下了，别下了。铝板开始湿了，脚下借力很怕打滑，所以我小手把绳子拽的是格外的紧。等下给你们看一下今天造啥样了。别深，别深，脏还是的。哎呀，刚一上来，这个雨还下大了嘞。我操！幕墙排位第2级它来了，降低下来，随手敲几块缓解一下压力。虽然下得不轻，但必须还要上，其中缘由懂的都懂。就这款式，我不敲也管不了几天，它自己会下来，就怕随机抽取1名幸运观众。敲完这块玻璃，重新冲地，处理上1级不够高那一块。还得免费体验一次。这个吊车，这不这多老旧了，我就停在下面就一半天了。楼下那车看着挺不错，最近骑车上班太热了，我也准备买辆2手车开开。在瓜子2手车看了台特斯拉，现在只要9万9。瓜子每台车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电车3电系统都有原厂质保，电池还有100天衰减保障。买2手车，瓜子有保障。够啥死你！哎，我再高的工资我也不玩这种吊车了，啊！吊车公司我靠，搞了个垃圾吊车过来，坑，太坑了！看一下风景，缓解一下心情。我靠，那一块是不是也是破了的？哎呀，你别破呀！应该是破里面吧？这么玩，那边应该破在里面，看见。那边应该是破在里面，还好。那这被敲了就算了，再靠拢一点。好，可以了。好，往下降一点。我靠！我操！哎，气！以为这次比上次好一点，还是差不多，比上次好了一点。哎，自己就掉差不多了，感觉我这个震动都传到这边去了，我靠！好了，
啊，上不去，上不去，看里面啊！等一下，要不看一下旁边那个吧，往上来了，往那个我看一下啊，往右边，我懵了。那顶上还有一个小的呀，不，那个应该是泡在里面，泡在里面。啊，好了，算了，这边没有了，就下吧。等一下，不是往里面是倒啊。不搞了，那他妈楼顶上都敲得到，在楼顶上让自己找东西，找棍子敲一下吧。这个真的是，算了，本来说往里面敲一下，算了，下去了算了。哎，他妈这次怎么不跳哎？看看，这轮下就开始了。我靠，还行啊，我操，这次没那么跳啊！最后再多说一句，买二手车，瓜子有保障。美好的一天从放吊绳开始。大家好，我是小象，今天在浙南科技城这边更换一块600斤的3层弧形大玻璃，施工难度有一点，但不大。我看人在吹牛逼。接下来请抓紧我的帽子，看我如何轻松拿捏。怎样？这楼顶的景色还可以塞？今天楼高22层，99米，工作位17层，是多少米呢？把绳子调整到合适的位置。布绳完毕，下楼直接开搞。爬升过程有点漫长，我们中间跳过哈。到达今天的作业位，接下来是自爆玻璃拆除过程。这个更好。好了。轻轻松松就玻璃拆除完成，接下来吊装安装新玻璃。弧形玻璃超大超重，3重 buff 叠加，所以吊装也必须是双保险。简单的吸盘并不能保证万无一失，吊带也必须要安排上。啊，这还真不巧。好了，这种大玻璃外加有挑檐，玻璃安装到位需要考验经验跟技巧。玻璃到位固定后，后期过程就比较简单了。打不了吗？压进去。没东西挑了。这边可以吧？这么直接里面。那下面就是紧些的，放得进去吧？哎呀，先拍里面。都是牛头的，这里这个太短了。哦，不牛了，那后面这里的缝太大了，可以吧？哦，不也大，我这缝也不小啊。我这边还不牛着的。施工完成，
接下来就是最喜欢的下班溜溜绳时间了。那在哪位置？大的吧。美好的一天从放吊绳开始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夏，今天带你们体验学习自爆幕墙玻璃更换。拿好你们的小本本，安全带拉下面不方便走动，把它切换到上面。时不时要趴出去看下绳子的动态，因为2楼有个差不多2米宽的平台，避免绳子不能到底。好了 ，OK。楼顶布绳完毕，下楼使用爬绳机开镐。今天楼高32层，施工30层。到达今天的作业位。玻璃更换第一步就是割胶，把割掉的胶条放桶里。有。安全施工，文明施工。再拿掉扣盖。拆掉压板，打上吸盘。这块玻璃爆的是内侧，下半部分被窗台遮挡，没办法在室内清理掉破损残渣。楼层太高，下掉路程太远，为了避免天女散花，造成其他不必要的损失。这就发挥我们专业型的时候到了，把玻璃兜起来，包成一个超大号肉粽，中途再发生玻璃坍塌也是一点问题都没有，不掉玻璃渣，不影响小区环境卫生整洁。蹲下，底下要不要清理？拉出去，拉出去，往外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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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就按照这样往下降。破损玻璃拆卸完毕，现在下楼辅助新玻璃吊装。钢化玻璃一定要保护好边角，不开玩笑。高空吊装危险翻倍，安全细节一定要注意。我那边多一点。玻璃吊装到位。接下来就是怎么拆的，就怎么装回就好了。怎样是不是很简单？来吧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快点点。交。完美收工，活干的还是相当的 nice。看好了，走了走了。
新手小白第一次使用攀岩装备下100米高空是一种怎样的体验？今天观众还蛮多的，真怕演砸了。本来我还没做好使用新装备的准备的，奈何今天条件不太允许我使用大板攀岩装备，更好施工一点。粉丝业主要求尽量不要在雨棚上受力，业主有啥要求必须安排。为啥楼上邻居这么好，不让从他家放绳？聪明的小伙伴猜猜，提示楼上是楼顶。准备工作也做好，直接开下，不要拦着我，我要出去赚钱。下来后发现下降器都反了，好歹是不影响正常使用，默默的不要声张，会不会显得我不专业？说了这么多，就是没告诉你们，今天我是来做防水的，解决一个台风天窗户顶棚漏水，平时下雨不漏。其实这种情况，粉丝一描述情况，我就知道简简单单，不用看现场，马上工具直接去干就好了。它把它保护在里面了，它就不会起。这个就是很好的。现在这侧面都这样的。发现了新的问题，跟想象中的老化开裂不一样，主要是外墙漆老化引起的，没办法了。如果我现在重新打胶上去，那估计管1年左右是没问题的。但是出于责任心，不能这么干啊，只能麻烦业主就去买某红渗透型透明防水涂料，做渗透固化保护处理，以后就不易粉质化了，然后再打结构胶。别看我这次刷上了，其实我挂在外面等了1小时，没办法，做事不负责，等于瞎乱搞，没良心的钱我是赚不踏实的。你看到是时光吧？啊，怕地上就是我，没关系的啊，没关系的啊。对，因为我现在我已经把贴空了。厚厚的刷了几遍后，赶忙用吹风机吹干，因为时间不允许，快要天黑了。处理好基层，然后厚厚的结构胶安排上，不用验证。打完结构胶，再刷一遍防水涂料，因为外墙漆老化有些严重。你刷出来我看看吧，你刷在哪里？他送我的，因为他不行。我这有刷子吗？送过来的，没是我啊。刷一下。行了，那刷没有？别走，刷子。接下来就是打扫卫生环节了，本身就是顺带的小事，所以还是尽量给粉丝擦干净点哈，毕竟客户满意，我也开心。哎，干了嘛，干好。这样的话擦的会漂亮一点，会好看一点。擦玻璃我也是专业的。你这个只是验工费的，销量不要。